德国的冬天特别的长，现在4月份了，还是特别的冷，所以晚上我在家里工作的时候，会在脚下放一个暖炉。我们家这款暖炉加热快速又均匀，热传导性能好，可以使人毛细血管扩张，促进血液循环，达到健体养生的作用。虽然它会发热，但是就算是零接触1个小时以上也不会被烫伤，用起来很安心。它的材质是非常柔软的真皮，舒适不硌脚无异味。最棒的是无需充电，还可以随时移动。这个暖炉用声音就能控制，而且还是恒温设置的，除了可以暖脚，有时候还可以做发热抱枕，推荐你们也入手一只。